你是否有过这样的时刻，在漆黑的深夜里，独自看着窗外零星的灯火，心里突然涌上一股说不清的孤单？那些曾经在生命里极其重要的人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就这样悄悄地走散了。我们总以为青春很长，以为来日方长，可很多时候，一次平凡的转身，竟然就是一生的告别。今晚想和你聊聊这样一个故事，关于遗憾，关于失去，也关于我们在受过伤之后，该如何独自面对漫长的余生。这部作品的作者村上春树，在38岁那年离开了熟悉的地方，一个人漂泊在异国他乡。在罗马和希腊那些简陋的旅馆里，他用最原始的手写笔，一字一句写下了这段带着微凉记忆的故事。那时的他，也正经历着青春褪去后的迷惘与孤独。当时的时代热烈而又压抑，街头到处都是喧嚣的人群，可年轻人的内心却充斥着无法言说的虚无。作者写下这个故事，并不是为了去给人生寻找一个完美的答案，而是想在漆黑的夜晚里，给所有受过伤的灵魂递上一杯微温的茶。他想告诉我们，当我们第一次近距离目睹离别，当童年的无忧无虑彻底破灭，我们依然可以带着身上的伤口，勇敢地活下去。故事的起点发生在17岁那年漫长而燥热的夏天。那时的渡边、木月还有直人是3个形影不离的好朋友。木月是渡边最好的朋友，也是直人青梅竹马的恋人。在那个无忧无虑的年纪，他们以为日子会一直这样平静地流淌下去。然而，就在一个极其平凡的午后，木月和渡边打完了一局台球。木月笑得很开心，甚至还和渡边开了几个无伤大雅的玩笑。可是当天晚上，木月却在自家封闭的车库里安静地结束了自己的生命，没有留下任何遗言，也没有给出任何理由。那个原本热闹的台球室瞬间只剩下一片死寂。渡边第一次如此近距离地触碰到死亡，他看着木月冷冰冰的背影，内心被凿开了一个无法填补的大洞。死亡就像一颗毫无预兆的子弹，击碎了所有关于青春的幻想。渡边开始明白，那些看似平静的笑容背后，可能藏着早已不堪重负的灵魂。很多时候，那些笑着和你道别的人，也许已经在心里和你告别过千百次了。为了逃离那份窒息的悲伤，19岁的渡边一个人来到东京读大学。在嘈杂而繁忙的城市街头，他意外地与直人重逢了。2个同样带着巨大创伤的人，在漆黑的雨夜里紧紧相依。直人的20岁生日那天，窗外下着淅淅沥沥的小雨，暗淡的灯光映照着他苍白的脸庞。直人在渡边面前无声地抽泣，随后2人发生了关系。那一刻，渡边的手指抚过直人冰凉的肌肤，可他却感觉自己永远无法触及直人的内心。直人的灵魂早已留在17岁的夏天，留在了木月离开的那一天。次日清晨，直人不告而别，随后因为精神崩溃，入住了一所隐匿在深山里的疗养院。渡边站在空无一人的房间里，看着窗外孤独的街道，心中充满了深深的无力感。他多么希望自己能够拯救直人，可他终究发现，有些深渊是任何人都无法跨越的。我们常常以为爱可以治愈一切，但在残酷的现实面前，有些伤害早已深入骨髓。在深山疗养院里，周围是一片寂静而幽深的森林。渡边专程前去看望直人，在那里他遇见了直人的室友玲子。3人坐在茂密的草地上，阳光穿过树叶的缝隙，洒下斑驳的光影。玲子抱着吉他，轻轻弹奏起了那一首挪威的森林。悠扬而微凉的琴声在山谷间回荡，直人抱着双膝，默默注视着远方，眼神里满是迷茫与脆弱。这片远离尘嚣的森林，成了直人逃避现实的最后避风港。渡边看着直人瘦弱的身影，内心充满了挣扎。他渴望给直人一个温暖的未来，可直人却像一朵脆弱的琉璃花，随时都会在风中碎裂。每个人在疲惫的时候，都渴望能有一片森林可以躲藏，但现实的残酷在于，没有人可以永远躲在避风港里不肯长大。就在渡边陷在过去的阴影里无法自拔时，一个像太阳一样热烈的女孩走进了他的生活。她叫绿子。绿子有着一双明亮的眼睛，浑身散发着勃勃生机。在一个阳光明媚的午后，邻居家突然发生了火灾，浓烟滚滚升空。绿子却拉着渡边跑上了屋顶的阳台，他们坐在高高的屋顶上，一边喝着冰凉的啤酒，一边弹着乌克丽丽，看着远方的火光。绿子讲起自己悲惨的童年，讲起自己为了给渡边买蛋糕而省吃俭用的琐事。即使生活满地鸡毛，
即使经历过亲人离世的痛苦，绿子依然选择热烈的拥抱生活。绿子的出现像是一束刺破迷雾的光芒，照亮了渡边漆黑的世界。渡边在直人冰冷的过去与绿子炽热的现在之间艰难的拉扯，他害怕失去对逝者的忠诚，又渴望拥抱现实的温度。命运的转折最终在一个清晨降临。远方的森林传来噩耗，直人还是在一个清晨选择在幽深的森林里一手身亡。他终究没有勇气走向长大的世界，永远留在了属于他的17岁。得知消息的渡边彻底崩溃了，巨大的悲痛与自责像汹涌的海浪一样将他淹没。他背着沉重的背包，一个人漫无目的在海边流浪了一整月。他睡在冷清的车站，走在寒风呼啸的海滩上，听着海浪一遍又一遍拍打着礁石。他看着无边无际的大海，任由内心的痛苦肆意蔓延。他终于明白，悲伤是无法被逃避的，只能勇敢地穿过去。只有彻底允许自己落泪，彻底接受失去的现实，灵魂才能在绝望的深渊里重新找到站立的力量。在那个漫长而漆黑的夜晚，玲子来到了渡边简陋的房间里。房间里只点着一盏微弱的灯光，映照着2个伤痕累累的灵魂。玲子拿起吉他，一首接一首地弹奏着，琴声在寂静的夜色中轻轻流淌。他整整弹了50首曲子，那是属于直人的一生，也是属于他们共同的青春记忆。在最后一首曲子落下时，两人用一种极其克制而又虔诚的方式，完成了对直人最深沉的告别。那一刻，渡边内心所有的执念与痛苦，终于在琴声中得到了释怀。他不再苛求自己去拯救那个已经失去的灵魂，而是学会了带着这份沉重的记忆，重新回到了嘈杂而真实的人间。死并非生的对立面，而是作为生的一部分永存。我们这一生总会遇到一些无法挽回的遗憾，总会失去一些至关重要的人。那些留在岁月深处的伤口，或许永远都不会真正愈合，但这并不妨碍我们继续向前走。我们不必刻意去忘记那些离开的人，因为他们早已化作了我们生命的一部分，变成了我们看待这个世界时眼神里那一抹独有的温柔。成长的代价或许是孤独，但只要你愿意抬起头，现实的生活里依然有阳光，有微风，有值得去爱的温度。故事的最后，渡边独自站在熙熙攘攘的城市街头，周围是嘈杂的人群与闪烁的霓虹灯。他走进路边的电话亭，拨通了绿子的电话。他对着电话那头说，我现在只想和你说话，有很多话想对你说。窗外的风渐渐停了，夜空里泛起了一丝微弱的光芒。无论夜晚多么漫长，黎明终究会如期而至。把所有的焦虑与遗憾都留在今晚的森林里吧。愿你今晚能放下所有的疲惫，听着窗外的风声，安静的睡去。晚安。